谁偷走您的骨质？25岁以后，骨质流失大于形成，钙质吸收力也下降了。过多的磷影响钙质的吸收，烟酒咖啡更加快了流失的速度。而女性天生的骨本就比男性低了5%，到了更年期，少了雌激素来形成骨钙，平时又不爱运动，更担心太阳晒黑了皮肤。如此纵容骨质流失，就会引起腰酸背痛。要是骨密度过于脆弱空洞，便无法提供安全的支持。难怪有半数的女性会发生骨折。研究指出，每年骨折一次的人，有20%会在1年之内死亡。若经常服用某些药物，骨质会流失更多，就像偷工减料的房子，轰然一声就垮掉了。因此，你需要全国第一支改善骨质疏松、功效扎扎实实、数据一五一十、唯一含有关键补骨蛇床子素的健康食品——骨力补。2008年，台大药理学研究所发现，蛇床子素能促进骨细胞分泌第一型胶原蛋白，能强化骨骼，增加骨质蛋白基因的表现，并可促进骨细胞成熟及骨骼的形成。2008年，欧洲也证实，蛇床子素能透过 P38-ERK 讯息蛋白传递，大量活化 BMP2 和骨质形成，并增加造骨细胞活性，增加骨细胞胶原蛋白。经实验证实，服用骨力补来补充骨质，12小时之后即大幅增加150%的素骨蛋白，服用2周即可提高95%矿化骨小节的数量，提高80%合成骨质的 ALP 酵素，2周更在帮您增加95%的成骨细胞与第一型胶原蛋白的含量，增加2.2倍矿化的骨小节含量。服用骨力补6周，可增加胫骨质量与胫骨密度与60%的海绵骨量，并且还可增加股骨质量、股骨密度。同时，在桃园属立医院人体实验证实，骨力补增加王先生骨质密度达0.7，刘小姐达到1.46，吴先生达到2.68，其补骨功效实在是无与伦比。ISO 认证 GMP 药厂研制的骨力补，不仅补骨作用多，更提供珍贵的鹿角萃取素，如鹿角胶原、磷酸钙8种丰富的矿物元素，以及黑豆的类雌激素。台大医学院证实，骨力补具有改善骨质流失的保护作用，其功效机转更被正式收录在第42期的常用药物治疗手册，并获得健康食品认证、国家品质标章与国家生技医疗品质奖，并通过食品工业研究所的安全实验、高压意向层析法以及5大重要检验。所以，要减缓骨质流失，改善腰酸背痛，加快骨折修复，请尽快服用骨力补。骨密度稍低者，每天饭后2颗；骨质疏松患者，每天饭后3颗；还在成长的孩童，同样每天饭后3颗。更年期女性或骨架小、BMI 值低下、运动不足、抽烟喝酒、常吃某些药物，也请迅速服用骨力补，即可避免多种骨质疏松的问题。它能让您远离一般的骨折、髋部的骨折，1年内的死亡率，停经的女性更可避免4倍的髋骨骨折死亡率。虽然已经有减缓骨质流失的双磷酸盐药物，但是却很容易引起胃灼热、消化不良，甚至是骨骼、关节还有肌肉的疼痛。至于市场上炒得很夸张的葡萄糖胺，其实只是关节囊液当中的玻尿酸主成分，但是任何类型的葡萄糖胺都被证实根本没办法预防骨质疏松，而我们也不能只有钙质。卫生署针对骨质疏松所开发的健康食品当中，已制定了一套内容明确的评估法，是取决于我们骨质当中95%的胶原蛋白、造骨细胞还有破骨细胞，因为它们对于骨骼矿化、增加骨质密度来说都是非常的重要的。没有错，全国第一个减少骨质流失的骨力补，其蛇床子素已经被国内外证实，其功效在第42期的常用药物治疗手册也查得到，包括增加骨质蛋白基因表现，促进成骨细胞成熟，促进骨骼形成，分泌重建骨质的 ALP 酵素，促进第一型胶原蛋白，促进骨小梁矿化能力，增加胫骨中海绵骨的密度跟质量。其成分来自于多项文献肯定的补肾良药蛇床子。卫生署公告指出，女性45岁后，食骨细胞分解骨质大于造骨细胞的重建，以至于骨密度快速下降，但即使流失30%也不易得知，直到骨折才惊觉骨质的严重空洞化。例如58岁的潘妈妈，虽然每天喝牛奶吃钙片，但某次弯腰提取重物时，却突然听到咔的一声，整个背部瞬间剧痛不已。送医后才发现脊椎严重挤压，只得仰赖家人照顾，无法自行活动，直到使用骨力补，每天为他提供多重的补骨作用后，才恢复了骨密度。现在日常的活动与上下楼梯皆可自理，种花、浇水、端盆，样样都能自己来。较早迄腰是安尼足酸的，这脚爬楼梯佫无法度，即摆用那骨力补哇，
迄油偌好呢，啊，爬楼梯用，佫会当在哪走的呢？做家事啊，佫会当扭吼。阮的囡仔讲，妈妈你多那像辣妈一样，恁拖差足济啊！我会当摸着涂骹58岁啊呢，佫会当安尼，你看骨头好甲，你看这是食这关系呢。啊，搞啊这油佫包了真好，啊佫甜。我讲哦，这个拢扭会起来，你看看，哇，差有够多哦，你看。68岁的陈波波长期有腰酸背痛的问题，经骨质密度检测发现已罹患严重的骨松症。2年前发生几次小的骨折之后，需要旁人长时间的看护，直到去年9月开始服用骨力骨，为他提供多重的天然补骨作用之后，现在已不再需要别人或辅助工具就可独立走动、蹲下站立、如厕、洗澡、上下楼梯、长距离行走，完全没有骨骼功能障碍。82秒的计分也从60分恢复到100分。骨头也袂酸啊啦有只骨头袂酸啊，骹头有也有力啊。你好啊，你躯就变个骹头我会使佫抱一个人去躯，无要紧啊。我即摆若要滑大步啊，行细步拢无问题。腰拢足有力的，要洗几度拢无要紧，360度变来也无要紧啦。啊，咱下落变个拢足紧的，去便所啦，爬楼梯啦，落楼梯拢足紧。我袂输少年的。50岁体型瘦小的包妈妈，因停经后骨质大量流失，肩颈与腰部也经常感到酸痛，膝盖更是一再出现干涩声。直到某天在浴室突然滑倒，因猛然以手掌支撑地面，反倒造成手腕桡骨折断，让她打了半年多的石膏，吃足了生活严重不便的苦头。后来她开始按时服用骨力骨，补充多重的造骨物质之后，从此手背复原的非常快，肩颈与腰部也不再酸痛了，蹲站也不成问题，膝盖干涩声也消失了。和朋友去四兽山踏青时，更表现出健步如飞的状态，让他深刻的体认到补骨真的是很重要的一件事。多亏了骨力骨，骨头跑得跟年轻人一样快，脚也没有问题。那我手断掉的地方，你看我打羽毛球不是盖的都没有影响。你看我现在腰也没有问题，甚至可以一个下腰动作，真的非常的棒。的确，骨质一定要好好的照顾。骨骼内层是充满骨小梁的海绵骨，每年约有25%被分解更新，超过这个范围就糟了。若缺乏 ALP 酵素，缺乏雌激素，缺少胶原和矿物质，骨骼必定脆化。目前卫署通过的180项健康食品，唯一只有骨力骨可减缓骨质流失，功效确实无与伦比。目前没有更强效的补骨数据，而且还具有其他的附加价值，所以请您立即来电订购。补骨真的很重要，切莫一再纵容骨质的流失。